不紧不慢，哎，东西又收拾完了。现在这个方便多了啊，晚上也能收拾进去再睡觉了，真是。大家好，我是茶汤哥，一人带着2条狗去挑战内蒙古最冷的根河。昨天晚上就在这个小树林这儿露营的，对面好像是一个不知道是什么厂，好像是养猪场，好像是。今天是天晴了啊，哇蓝哇蓝的天，但是风比较大，一点就不热啊。今天我一直上传视频就在车里面做，根本不热。你看这有了风以后，这天就不是太热的。怎么样？休息好了没有？出发吧。今天的天也不热，挺凉爽的。走吧。走了，走了，给你。哎，没有关上电。今天的天真好啊！今天的天不知道是咋回事啊？因为昨天和前天下雨了还是咋？虽然有太阳，还有风，但是一点都不热。这2天下了点雨，估计把这热气给压下去了。你要是前2天啊，根本不行，有风也热的不行。不热了，咱就赶紧走。还没有到那个镇里面，马上就到。这就进到了槐树镇了，进了这个牌楼就是槐树镇。哎，去镇里买点补点物资啊，稍微补点菜啊啥的。槐树镇，把它们切到树这儿凉快凉快，我换一下那个刹车皮。正好那个大哥这儿有嘞，哎，这边凉快凉快。咱俩喝点水呢。来喝点水，山到这儿凉快凉快，我就把刹车片换一下。正好就把它换一下。
老板的工具，老板忙点，不让他自己换换。哎呀，这么讲嘞！起来。这么好。以后回家自己开个修理铺。好嘞，谢谢了。还有那个啥，那个台花点没有，没有台花点我那个坏了。我选几个。啊，好嘞，谢谢老板。老板就行，找两个台花点。这东西，哎呀，老板还是个残疾，所以他干不了活儿，用人干活儿。那不咱自己换换算了。用下那个人挺笨的，还不如用我。一天他给我500块钱工资，我就给他修着。走的时候再买老板2副这，再买老板2副这。这东西不好买，哎，不是不好买，好买，但是有些地方没有。电动车碟刹片。我这后期发回来这新的，他就没有给我带这个弹簧片，我原先那个都坏了，对，没给电，没给带。当那个保险。但是我这其实是他走得慢，对呀。抬不起，他那是慢。谢谢了呗。不是。这一下整好了，整好了，走来老板，啊，走来走，啊，这一下可换好了。还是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刹车片也换了，啊，行，有刹车。哎呀，又买了点馒头，1壶酱油，少买了点茄子、西红柿、青椒。
买了壶酱油，酱油可是记住了。馒头买下给狗狗吃，一会儿出去了给它们吃吧。酱油先放哪？先放这儿，酱油先放这儿。这可是老以前的房啊，看见没有？住的这房里面也是那个土坯盖的，这个墙也是土坯盖里的，看见没？那边已经塌了。这可都是老以前的房，老以前的房都是以前没有那种先进的科技，它烧不了砖，都是这沙土倒的，看见？都是土，都是土，里面还有草，你看，那草，应该是土拌上那个草。里面抹的墙，看这面的砖，一溜溜这砖，那都是土拿土倒下的。这房都废弃了，没人住了。对于现在来说，这是成了危房了。这面的玉米开天花了，结穗了，我应该估计这玉米已经肯定结穗了。走，咱先看一看，应该是结穗了。天花已经开成这了，还不是结穗了？啥时候等这个天花黄了，就能收割了。这玉米这今年还能吃上来，哎呀，就是结穗了啊！看结出那小穗儿，这就是玉米，长出来就是玉米。这一片整个都是玉米地。Hello， 你俩看啥嘞？贝贝巧克力，咱们一会儿找个地方给你们吃馒头，喝矿泉水啊。前面这一条是线路啊，咱一会儿就又并到那个省道211了。今天加菜了啊！买粉质。这里面买了点馒头给他们吃点。这馒头还是好吃。又穿上衣服了。这天有点凉，是不是越往北走这天越凉了？它不是冷，估计这两天下了点雨，这天就湿气重，它就有点凉。有点掉水。哎呀！养老班收费站。这一壶水啊，怪重的，还是往过滴。本来去那个镇里边修那个刹车那儿，准备接水来，结果那儿停水了，就没有接下。他们说往前面这儿有个收费站，我说这儿肯定有水，我就过来这儿接了点儿。大车很多的。
好像没人了。走了，哥。好，谢谢哥。啊。我查了一下，离这个达莫奇还有40公里。40公里的话，咱是住还是走？今天是16号、17、18，大概19号就去了。眼睛这么大只啊！往东北。嘿嘿嘿嘿。不行就在这儿住一晚吧。这玩意没有开，没有人，这里面倒是也清静。好了，今天就在这儿露营了，行不行？在这儿休息了。今天早啊，早点做饭。今天早。起锅，然后烧油。哎，算了，我的头都已经算了，13香。好了好了，今天又有肉吃了，不要叫啊，叫了就不给你们吃肉了啊。五花肉，哎呀，没肉了，不敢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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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，快，西红柿。土豆、茄子，下雨也漏不结果啊，漏不进。哎呀，今天晚上有肉吃了，加点水冻一下。香了，香了。哎呀，盖上锅盖，这锅盖成这了。哎，冻一会儿，满满2大盆，哎呀，端不动了还。吃好啊！你吃我也吃。来嘛，你把屁股往这边扭一扭。哎，我在这吃饭，你别给我对个屁股。也吃肉肉。这么大肉，炒好了没有？挺嫩。吃这肉就香。这饭好了，做的入口即化，色香味俱全。行，外头鼓打。不喜欢吃面的人啊，你感受不到这个吃面的爽，特别是最后一项，你把面吃完了，就掉一口汤了，端起来往嘴里面一倒，哎呀，那简直就是回味无穷啊！这一下，看看这地方宽松不宽松？放鞋的地方也有了。原先那是，哎呀，都把地方都占满了，没有空余的地方。哎呀，这可是有了啊！
这两天晚上这地方好冷啊！哎，晚上凉，他们说在这沟里边晚上凉。这好不好？但是盖个小毛毯就行了，在外面凉。这感觉好。今天晚上在这个服务区就没有走啊，咱也早点休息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咱就分享到这儿。祝大家做个好梦，晚安，拜拜，明天再见啦。